上拍台湾歌，上拍拼歌。今来自唱的歌手有林宗兴，咱来拼一个梦想。我的梦想就是要上更较大的舞台。这条歌我就是写给阮爸爸妈妈的故事。杨倩石，想要向我的偶像黄绮老师致敬一下。曾志豪，迄时阵伫病，伊人无爽快，甲人甲抱，是讲儿子啊，谢谢。你知迄句话，我感觉一切拢放好。上好听、上时行，上经典、上趣味的，拢伫上拍台湾歌。